泰山交广，淮安永顺。淮安永顺在泰山南世纪码头作业完毕，申请荔波下行，下一港上海洋山。近年来，泰山港和上海港两港先后形成了长江集装箱货物通过泰山港中转上海港的模式，实现了沪泰两港通关一体化，并逐步实现了相互协同、深入融合的良好局面。